亲爱的灵魂家人，欢迎回来！我是宇宙为你指引的塔罗牌占卜师 Jessie。上一篇占卜呢，是用塔罗牌连接我们的月老，让月老告诉你今生会有几次缘分、几次爱情，姻缘状态又是怎样的，以及我们的婚姻生活是怎样的。那其中呢，有提到对于单身的朋友，可能近期会有缘分的人正在向你走来，有的人呢，你也许已经遇见了，但有的人呢，很快就会遇见。所以今天呢，就连接上一篇的占卜我们继续来做一篇关于连接月老，告诉你当下有人正在向你靠近，这个人是谁？你们会产生怎样的一个缘分？在什么时间、什么地点相遇？是已经相遇了吗？还是没有相遇呢？让我们再来解密一下。好，连接我们的月老，月老请给我们一定的指引。那目前呢，桌面有3组塔罗牌组，每组牌卡都是完全不同的讯息。提前呢，我已经做好连接月老的仪式，抽取好牌卡了。当下我们就来聆听。那左边呢是第1组，中间是第2组，最右边是第3组。首先来做一个静心的冥想小仪式，通过我们的能量集中，然后进行牌组的连接，让月老给我们指引。所以请闭上眼睛，深呼吸，让我们在完全放松的状态，大口吸气，大口吐气，排出所有的杂念，什么都不想，把我们的专注度放在呼吸上。吸气，吐气，然后我们在心中默念：亲爱的月老，有人正在向我靠近，是谁呢？感谢你的指引，你将为我搭建怎样的美好缘分呢？询问完之后，睁开眼睛，看到的那张牌卡就是月老要给你的讯息。公屏打出来，感谢月老的安排，我会幸福的，相信你给我所有的缘分一定有利于我，一定让我更享受我的人生，完整我的梦想。留言好之后，视频下方的信息栏有对应的每组牌卡的时间，点进去就可以聆听老师为你做的牌卡解读。当然，这是大众占卜，不会100%的对应到每个人的身上，但其中呢，宇宙指引你来，一定有你需要接收到的讯息。那你需要跟自己更准确的连接的话呢，视频下方也有我的讯息，加我为好友，在线下我可以为你1对1的做私占了。好，那现在开始为你做占卜咯。亲爱的，有人正在靠近于你。那么首先呢，我们用人物牌卡来看一下你在这个人眼中是什么样子。看到你在他心中呢，应该是家教很好，文化比较高，有智慧，很聪明，很追求知识内涵的一个人。如果你是女生的话呢，在对方眼中，他会觉得你是一个有原则的人，而且你不是一个夸夸其谈、特别高调、话很多的，反而是那种可以说出来的话呢，总是抓住重点，有营养、有涵养的人。你不追求外在的这种夸张啊、时尚啊、张扬啊，你是很有精神吸引力的。他可能对你有一点敬重这样的一个感觉哦，感觉你就像是一本值得慢慢品味的小说一样。越了解你呢，越觉得你深不可测。你在他心中是一种知性与感性并存的存在。在他眼中，你温柔，但是你不软弱；你安静，但是呢，你不无聊；你深情专一，但是不会在感情里面轻易的去付出，不会玩暧昧，不会玩爱情游戏。所以你在他心中的形象呢，还是很正直的。如果你是男生的话呢，他就会觉得你是一个很智慧、很有创造力的怪才。你在他眼中是那种总是有很多的灵感、很多的想法，然后思想也非常自由的人，很潇洒，不会受到金钱、物质、权力的束缚。你追求自己喜欢的一些事情，他对你呢有一种
看不透，感觉你有神秘感吸引着他，但是呢，又觉得你身上有一种成熟，有一种端正，有一种谨慎，有一种霸气。他心底里面呢也是非常敬佩你的，感觉你这个人不一样，不是当下潮流里面那种肤浅的人，而是非常有深度的。他被你的思想所深深的吸引着，觉得你是一个很正派的人，所以他打心底里面呢也会用很认真谨慎的方式跟你接触。那么这一个人呢，他在你眼中又是什么样子呢？如果她是女生的话呢，你会觉得这个人漂亮、自信、有魅力、很真实，人气比较高，喜欢她的人应该是比较多的。她的存在呢，对于你来说是危险但又迷人，你会觉得这个人呢，想要跟他靠近，但他像一团火，靠近会烫，不靠近呢，你又会觉得后悔，因为他对你是有比较强的吸引力的。你把他当成那种很有魅力的灵魂情人，看来他给你留下了很心动、很渴望、有欲望的这种心境哦。那么如果他是男生的话呢，你会觉得这个人表面他是很理性，然后很沉稳的，内心呢应该有着浪漫，有着比较强的情感忠诚感，你可能会觉得他是值得依靠的。这个人呢，他是愿意承担一切，抗压能力比较强的。从外表上面来看，他的站姿啊、坐姿啊很挺拔，看着非常的赏心悦目，很舒服，很直男，很有气质、气场。然后从更多的接触他之后呢，你会发现这个人蛮仗义的，很重情重义，性格也是很好的，所以你跟他应该想要建立比较亲密的关系。你对他的印象呢，是在一种很有魅力，想要靠近，但是又有一点距离感，又有一点害怕控不住他这样的一个心态。在彼此眼中呢，就是这样的一个形象。那你们之间的缘分是什么呢？所以月老告诉你哦，现在靠近你的这一个人呢，你们之间应该会产生一点点的爱情，因为至少来说是会有爱情、暧昧这种关系存在的，因为他是你新的恋人。你在见到他的时候呢，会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会觉得好像在哪里见过他，想要跟他建立很安全、很稳定、生活在一起、很认真的情感关系。对于有的宝宝来说，这个人呢，可能是你的下一个恋人，这个人呢，也可能是你的正缘哦。我们今天的这个占卜呢，是连接上一个占卜的。如果月老在之前给你一些重要讯息，那当下你有感受到他是跟你会建立怎样的一个爱情状态，那么你内心的直觉相信他就是这样的。总之呢，他跟你之前接触的人，或者是之前谈过恋爱的人都完全不一样，你会跟他经历一种特别想要情感依靠的渴望。你们的缘分呢，可能是从前世就开始了，也许你们前世就是家人啊，或者是灵魂伴侣啊，或者是恋人，在这一世呢，你会跟他再续前缘，所以在你们相遇的时候，你就很想要跟他建立真正的家。你们也会呢做此生共同的关于原生家庭呢这样的一个功课，可能会互相的一些疗愈。总之，它是一个让你想要脚踏实地，愿意在感情中慢下来，会给你归属感这样的一个缘分。可能呢，他的头发颜色是黑色，可能呢，他的皮肤是偏古铜色，或者是
深黄这样的一个颜色，不会是特别白皙的皮肤，或者是呢，他的眼神哦，眼珠子是很黑，深咖啡色，可以看到呢，他应该是华人，应该是有中国血统的人，或者是亚洲血统的人。你们之间呢，他不是一个特别追求可能要防晒啊，或者是要注重美白这一方面的，他喜欢健康的肤色，他可能也会喜欢晒太阳，他也可能会很喜欢旅行，因为我们这边出现旅行的牌卡，有可能你们是异地恋开始的，有可能你们是在旅行之中认识的，也可能自己在一个移动的过程里面去认识到他的。也许你在人生重大转变的时候，比如说搬家之后啊，或者是辞职去到新公司之后啊，或者是去到一个新的学校，或者是去到一个新的国度，或者是经历灵魂觉醒之后，你会跟他认识，因为你们之间的这种相遇呢，带着一定的流动性跟探索感，所以跟他在一起之后，应该会帮助你改变自己人生的一些脚本。也许你想真正的谈恋爱，然后渐入到婚姻之中，也许呢，他给你传递了不同的价值观，或者是给你传递了不同的人生梦想。你们可能会在一起学习，或者是一起创业，或者是体验不同的一个文化。你们彼此呢，都是这种有灵魂旅人的缘分。也是非常奇妙的。无论过去呢，你经历了过怎样的一些爱情状态哦，它都会以更加新的一些方式去打开你的爱情观，去打开你对爱情的幻想，让这种幻想呢更加的接地气。你们之间的这份情感呢，也是很勇敢表达的，也是愿意去滋润，愿意更加成熟的去建立感情的过程，两个人呢会越来越 open， 打开自己的心房，是充满力量的美好的一段旅程哦，唤醒你对爱情有新的定义，有新的感受，非常棒的讯息。好，那么这一个人他是怎样的性格特质呢？很奇妙的讯息。如果用狗狗来形容它的话呢，它很可能就是比熊犬，是一个外表呢很可爱，有一点淘气，有一点活泼，喜欢被别人关注，喜欢被别人欣赏，喜欢被别人喜欢的人。它害怕被别人冷落。对于他喜欢的人呢，他很愿意去讨好的。然后他越是很在意的关系呢，他有时候可能也会出现一些防备啊，或者是退缩这样的一个心境哦。毕竟呢，他的体型是非常小的，所以也有不太勇敢逃避的那一面。但总的来讲呢，这个人内心是比较敏感的，然后是有一个软绵绵的灵魂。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他其实不是一个情商特别高的人，也可能他属于外冷内热的类型。他不喜欢去讨好别人，他不喜欢太多的一些人情世故。表面上看着他好像是一个不太厉害的人物，但实际上呢，他内心里面是非常坚强的，是非常刚硬的，是一个头脑很敏捷，然后很懂得说话，但其实他说话呢更加比较直白，不喜欢太
过多的隐藏自己的情绪或者是想法，喜欢直给，有什么呢就说什么，不喜欢藏着掖着。但是在人际关系上面，他更喜欢独立，更喜欢单打独斗，他的行动力是比较强的。他不属于一个很喜欢去社交、享受人际关系的人，他可能会让你感觉有一点点领导气质，喜欢掌控节奏，喜欢有自己的标准和自己的规矩，不太信任别人的一些做事方式。这个人呢，在合作上面会有一些不耐烦，他不喜欢别人去拖慢自己的一个进度，可能也不太擅长去做一定的妥协。对于拍马屁啊，或者是对于应酬啊这些事情，他应该是蛮反感的。他其实内心有一点情感压抑的人格，对于那种可能人际关系互相送礼，然后要讲一些甜言蜜语的话，可能他不是很喜欢，不喜欢这种就是面子文化。他会觉得太虚假、太耗能了。他是一个专心做事情的人，不喜欢花那么多时间呢在一些人情世故上。应该他的心态呢是很年轻的，在最初认识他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人是有点酷酷的、冷漠，好像不近人情的一个样子。但是在更多跟他熟悉之后呢，你会发现他其实内心是很可爱调皮，是很温暖，是很照顾的人。这个也要看人，他认准了的人呢，他就会尽力的给予关怀，给予体贴。但是大多数时候呢，他都不愿意去结交太多的朋友啊，或者是花太多的时间在人脉上面。他会用理性去包装自己，不希望自己有任何情绪上面的失控，也不希望在人际关系上面有太多的一些麻烦，所以朋友不要多，自己呢也不要有太多的一些社交圈就好了。他不喜欢别人主动跟他去搭建关系，你越是靠近他，他可能越往后退；你越是就是想要依赖他，他越是想要逃避。他是没有办法去承担别人的这种情绪重量的，他只希望自己在安全的人际关系里面，他才会真正的释放内心中的这种温柔，这种美好。所以这个人呢，他其实有比较强的承担能力的，他是愿意一个人把所有的事情扛下来，他不会亲口的去向别人请求帮助啊，或者是给别人增加麻烦，他很有自己的一些节奏，他做事情呢是非常果断的，不喜欢合作，也不注重团结，就是他把自己公平公正的做好就行了。不需要别人去认可他，不需要活在别人的一些规则里面。所以内心有时候他是敏感，他有时候是孤独的，他很需要一个真正理解他的人。虽然看着他好像跟别人蛮有距离感的，然后身边他又蛮有魅力的，喜欢他的人比较多，但是他真正爱上的人很少。他一直在等那个懂他的，愿意支持他的人出现。本能呢，他是比较排斥爱情游戏的，只有真正走进他内心的人呢，才可以获得他的忠诚，获得他的信任，获得他的细腻。所以他的边界感是非常的强，不会去有任何的这种调情或者是暧昧。有时候呢，会觉得他有一点固执，但是他在自己的世界里面不会轻易的动摇，因为他有自己的人生观、价值观。可能
他之前在自己的情感里面，或者是人际关系里面呢，被别人占过便宜，或者是被别人利用过，或者是被别人借钱不还。总之呢，在过去的人际关系里面出现了一些付出不成正比，或者是给他带来很多失落、遗憾的状态，所以他是不喜欢太亲密的建立太多亲密的关系，他是需要刻意保持距离的，不想在人际关系里面被别人期待，或者是被别人在利用、在依赖。这个人呢，他一旦跟你建立信任，他就会非常的保护你，他是很愿意站在你的面前，帮你挡住一切的。所以他其实真正的内心是非常简单纯真，而且他是深情浪漫的。只不过呢，他会用一些保护色来保护自己，因为他知道他不是一个很懂得花言巧语或者是人情世故的人，所以说他愿意用更加简单直白的一种方式去建立人际关系。这个人呢，他是愿意去用很多的小动作来维系爱情的，来表白自己的爱情的，所以他就像一只雪白的比熊一样，外表很亲切无害，但是内心藏着很多的一些故事。他是很渴望被理解、被接纳，但是又不会轻易去表示自己脆弱的人。他是有比较强的面子精神的，他的尊严呢也很高，对自己、对别人也有一定的高要求。在爱情里面呢，你只有真正的获得他的爱，才能看见他最温柔的那一面。其实是很妙的一个人。好，比较靠谱，而且有着自己很纯真的一部分。那么你们相遇了吗？你们当下相遇了吗？首先，我们出现了一张家庭牌卡。这个人呢，可能已经出现在你的能量场里面，但是我们的这个朋友牌卡是逆位，还有我们的这个社交牌卡也是逆位。你们两个人还没有真正的去接触，也许你已经见过他，但还没有认出他，是擦肩而过。就是在你所生活的这个环境里面，在你当下的经常去的一些地方他可能也会是经常去的，就是有可能你们很快就会相见了。目前你们还没有准备好做感情上面更多的一些发展，也许大家的时间还不合适，也许大家有一定的现实距离，也许条件呢还没有成熟，但是总是快成熟了，就差那么一步，你们就会相遇了。近期呢，会是有很大的这个相遇的波动存在的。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你们在什么地方相遇让你会有更多知道近期呢要去哪里。你们还没有进入到深层次的对话，或者是一起约会一起互动过。但是呢，权杖骑士代表，首先你们的相遇代表着一定的冒险感，或者是动的能量，在移动的这种状态之下，有可能是在旅行的时候，有可能是在出差的时候，有可能是在自己假期之中相遇的，有可能是在一些有交通性质的地方，比如说火车站啦、机场啦，或者是捷运啦，或者是一些轮船上啦，也有可能你去参加一些很有动态的活动，一些户外的活动，或者是去一些体育的场合，比如说去登山、去骑行、去徒步，
甚至有可能是在周末集市的地方。总之呢，应该是在那种能量流动比较快速的环境里面会跟他相遇。另外呢，我们出现了权杖2这张牌卡，也有可能自己是在一个准备出发，或者是在某一个让你有未来设想的这种活动之中相遇到的对方。也有可能你要从一个地方去到另外一个地方过渡的这样的一个空间认识到的，也有可能是你在换城市啊，或者是在换学校啊，或者是在换地方的时候，也是动的能量哦。好，接下来呢，五角星王牌的逆位。你们之间的相遇呢，应该充满着化学反应的，并不是在很安静或者是很多思想沟通的地方，并不是在网络上，很可能就是在现实生活之中有火的能量，有人气，或者是有很多动的能量的地方。所以好生的思考一下，近期呢，你可以多多的就是走动起来，去参加一些活动啊，去见一下朋友啊，或者是去做一些运动啊。总之呢，放下你的手机，放下这种网络上面的社交媒体，多多的在现实生活中活动起来，你很快就会遇见他了。因为你们的能量呢，已经在相接之中，只不过现在还没有脚踏实地的有更多的思想上面的交流碰撞哦，这也是蛮妙的讯息。所以亲爱的月老告诉你，有人正在向你靠近，最快呢就在3天或者是3个礼拜之内就会跟他相遇了，最晚的话呢4个月之内就会遇到对方哦，这是非常棒的讯息，值得期待。最后留言感恩月老吧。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下一期再见，拜拜。亲爱的，有人正在向你靠近，那么在这个人眼中，你是怎样的一个形象呢？先来看一下，在他眼中的你，他会觉得你是一个很时尚，而且身材很好、很感性、很有魅力的形象。在他眼中，你应该是充满着力量跟智慧的人。如果你是女生的话呢，感觉你是一个很懂得如何展现自己的优势，在人际关系上面呢，也是愿意去主动出击，也敢大声拒绝 say no 的感觉。你是一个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对自己呢是很欣赏的，而且有比较强的自我爱。外表可能很亲切柔和，但是内心应该非常有原则，不会轻易被情绪绑架的人。感觉你是很优秀的，而且很有魅力。他可能一开始认识你的时候会感觉有压力，觉得自己配不上你，对你呢有一点点那种距离感，但又很尊重很欣赏。所以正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心态，让他对你产生了很强烈的渴望，有一定的欲望。你在他心中呢，应该是那种仰望但又想让他征服的女王，这样的一个心态气质。所以他很想要接近于你，但是又怕够不到你，会有那种很痴迷的纠结吸引哦。如果你是男生的话呢，他会觉得你是一个很有魅力、很有阳光气场的人，你是那种有力量、有感染力，然后又懂得表达、建立人际关系，很擅长交流沟通的人。他会觉得你有亲和力，你不做作，就是你很自然，就是不隐藏自己的优势，大大方方的去表现自己，可能也会比较高调。
说话呢应该很自然，身体语言呢应该是比较丰富的，感觉你是一个很重感情，也重享受，也重快乐的人，有点性感，有点浪漫，但又是那种也许有点花心的人。他很想要跟你在一起，很喜欢你，但是又会觉得你是不是不会太脚踏实地的去建立感情啊？如果跟你在一起的话呢，应该是很有颜色，应该是很精彩，应该是很享受的。但是如果真的跟你在一起之后，他会有安全感吗？你不是那种很传统的稳重男人，但是呢，你应该是会给到他很多激情、很多丰盛感觉的人，所以是又爱你呢，又有一点怕你，又有点怕控制不住你。总之，你在他心中是非常有魅力的存在的，而且你也是很愿意去打扮，很愿意时尚。很愿意去展现你的美，也许你的朋友圈里面也有很多你漂亮的这种照片啊，愿意去展现。他对你呢多多少少是有些仰慕的，拜倒在你的石榴裙下。那么你看他是怎样的呢？如果她是女生的话，你会觉得这个人声音是好听的，然后她可能不是外表特别的美哦，但是她整个状态是很活泼，是很洋气，也是会让人很欣赏的。这个人呢，可能他的性格特别的好，特别的爱玩、有趣、会说话，有一定的艺术天分，然后也很会打扮自己，也是很时尚的，也是感觉很有魅力的一个人，也愿意高调的去表现自己。可能你会觉得他跟你是一路人，如果是男生的话呢，那你也会觉得这个人他不是那种外表很帅，但是就是很感性，有一种让你一见难忘、说不出来的这种魅力，或者是暗黑的这种魅力。他的外表呢，可能也是那种修饰过的优雅，然后是感觉经历了很多的情感关系，很懂得讲话，很懂得表现自己，很懂得打扮自己，很懂得在情感之中如何给别人留下好的一个印象，懂得人情世故，在感情上面应该有一定的技巧，是比较成熟的，五官分明，然后有一些冷艳的气质，不是太多去说话，但是呢，他讲的话你应该都会记得，而且这个人的肢体语言应该也是比较好看的，可能他的气场也很强，有一定的控制欲，有点危险，但是又很有吸引力。也许在你眼中，他是那种让你心跳加快，又不确定是不是该靠近的人。所以你对他的印象呢，不是那种很纯情的心动哦，更是有一种好奇之心，更是有一种很想要去试探的诱惑。看到你们彼此呢，都有很强的这种性感诱惑的感觉，所以很可能是这种激情的火花在你们之间充满着能量，充满的连接。那你们之间到底是怎样的一个缘分呢？对于有的宝宝来说，这个人呢，他可能是你在网络上面认识的，你们之间有一些距离，或者是通过一些漂流瓶啊、一些社交媒体呀，或者是通过朋友介绍的。但是呢，你们最初认识的时候，可能不是
在现实生活中近距离成为朋友之后认识的，而是会有一段时间的物理距离，但你们之间有一定的业力关系，就是你们的相遇并不是偶然的，而是命中安排的课题。你们之间呢是为了彼此的灵魂进化而出现的，多多少少有一些业力关系哦。所以在第一次见到这个人的时候，就会有很强的这种化学反应，很有这种想要跟他纠缠缠绵，想要跟他接触的这种心动感。你们之间的这种相遇啊，以及建立情感啊，这种深刻的感觉是反反复复的，断不了，走不开，是一种命运的课题。你们要在这种业力关系里面去学会建立自我价值，去学会更多的爱情技巧，也去学会如何去爱，如何放手，如何去放下执念，如何去滋润情感。所以会是有一定的灵魂契约的。也许这个灵魂契约来自于前世，也许是此生在这个灵魂契约上面有更多的一些延续，所以它不是你生活中的过客，它是让你灵魂有更多进化，让你对爱呢有更多深刻理解的引导者。你们彼此会给彼此带来很强的一些力量跟体验。这个人呢，他不会，他是一个外冷内热的类型，可能他不会太多的去表现自己心里的情绪，他是会压抑自己的情感的。特别是在刚认识的时候，你会觉得他有距离感，你会觉得他有神秘感，你会觉得他是一个理性，然后防备心很强，很有控制力的人，甚至你都会怀疑他到底有没有在意你，他有没有受到你的这种喜欢。其实他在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呢，他就被你所吸引住了，只不过呢，他会把这种喜欢埋藏在心里面，他是不会轻易打开自己的心门的。他只有在感觉很安全的时候才会去释放自己的情绪，他也不会轻易的去表达自己对你的喜欢，而是在他有足够的确定之后，他才会让你看到他的感受，他内心的这种情感的波动。你们之间呢，这种距离可能是首先在不同的城市啊，或者是不同的国家呀，或者是在不同的时区，也可能你们在接触之后就会出现一些相见比较难，见面比较少，然后有一些时差，你们的沟通呢不太稳定。也许一个人在忙的时候呢，另外一个人比较闲，或者另外一个人在忙的时候就会比较闲，就是可能会出现一些这种时间空间的距离。但是对于有的宝宝来说，可能甚至会出现年龄上面的距离差，也许会比自己大很多，也许会比自己小很多，但是无所谓，无论有怎样的一个距离，缘分在那里，你们是可以学习跨越障碍的，你们是可以建立真正的灵魂上面的连接的。那么这段感情呢，来自于过去这张牌卡。对于有的宝宝来说，这个人也许你之前可能就接触过，但是因为距离的原因，最后走散了。然后很快呢，你们又会再一次的相逢，这一次又再续前缘。也有可能呢，他是你的前任，也可能他是你曾经错过的缘分，也有可能他就是你前世有灵魂契约，在今生呢再一次未完这一份缘分，我们要把它走完。我们之间的这种业力关系，我们也要把它可能继续去消除。也可能这个人呢，在你遇到他之前，你就有梦到过他，你就会觉得好像在哪里见到过他，会给你带来这种熟悉感，或者是一种讲不清楚的这种记忆感。所以亲爱的，这一个人呢，靠近你的人，
你们之间的情感不会是顺顺利利的，但是你们的灵魂呢，彼此认得，彼此召唤。你们会在这份不顺利的感情里面呢，去有更多对于爱的深刻转化，以及自己会懂得如何去滋养别人，如何去滋养自己。同时，你也会建立更多的情感价值观。这是一份非常美的缘分，因为会让你更加的完美，会让你更加的完整。这个缘分你一定要接住哦。好，那么他到底是怎样的一个人呢？性格特质又是怎样的呢？好，如果用狗狗来形容它的话呢，它很可能就像是一只大丹犬一样。这个人是很高大的，是很可靠的，是很安静的，然后又是忠诚、不动声色的那种保护者，非常的有力量，非常的让人安心。但是他可能不太喜欢社交，不是那种很可爱啊、很亲切的类型，是有一定的距离感的，不是那种浮躁的，而是很安静的状态，并且很有责任感。这是一个对待感情不会一见钟情或者是立刻投入的人，他是需要一些时间行动来慢慢的去观看这份情感，慢慢来建立情感关系的，所以他也是一个在感情上面比较慢热的类型。好，那么他的星座很有可能是金牛座、处女座、摩羯座、天蝎座，或者是他的太阳、月亮、上升星座是在金牛座、处女座、摩羯座、天蝎座。可以看到他的星盘里面火能量就是比较少的，土能量特别的强，是一个特别稳重、特别谨慎、脚踏实地的人，而且很现实派。这个人呢，自控能力非常强，而且很有事业心，追求物质。金钱物质会给他带来比较强的安全感，也可能让他有很强的这种成就感。他是会不断的增加自己的专业技能度的，而且很有上进之心。他可能不是一个特别高调、喜欢炫耀给别人的人，但是呢，他就是那种什么都会，什么都懂，然后默默做给你看的人。这个人你可能会觉得他属于外冷内热的类型，越了解他，越欣赏他，越喜欢他。他的内核、内心非常的强大，不会被别人的想法所左右，也不会被别人的期待所牵着鼻子走，不会被外界所影响。情绪呢也是很稳定的，很有耐力，很有包容度，有很强大的这种自控能力，有原则、有底线、有边界感，不是一个喜欢夸夸其谈，或者是很懂得甜言蜜语，不是一个很愿意去人情世故的人，也没有任何讨好别人的这样的一个性格，喜欢脚踏实地的做事情，不喜欢说空话。一旦自己承诺的事情呢，尽可能的都会去完成。你很难听到他应该不是一个油嘴滑舌的人，可能很难听到他在那边夸夸其谈。大多数时候都是沉默者，都是观察者，但是他说出来的话呢，就可以一语中的，就非常的重要，非常的有这种文化修养。他很重视经济安全，所以会理财，会储蓄，会投资。这个人不会轻易的谈恋爱，但是一旦爱上了的话呢，他就是很专一的，他就是很靠谱的，他就是很忠诚的，非常值得信赖。因为他不需要那种很热情的、很激情的恋人爱情，他想要的是那种很持久的稳定爱情。他属于那种
就像酒一样，越醇越香，时间越久呢，你越发现它的好。这个人黑白是比较分明的，在单身的时候呢，他可能不会故意的去招惹谁，但是别人如果喜欢他的话，他也不会特意的去拒绝，他会保持一定的距离。当然，谁都喜欢被别人喜欢了，所以他虽然不玩暧昧，虽然在感情里面不拖拖拉拉的，但是呢，他也不会大声的去说不，因为不想伤害别人的面子。他就是一个自尊心很高、很爱面子的人。但是，一旦他恋爱之后，一旦他爱上谁之后，他就会开诚布公的、大大方方的去告诉所有人他已经恋爱了。他不需要去讲，他就会用实际的行动去表示，然后他不需要去秀恩爱。但那个时候，如果人在喜欢他的话呢，他就会，如果有人在追求他的话，他就会直接讲出来，我已经有恋人了。他是一个不会用太多的语言去讨你欢心，但是会用行动来守护你的人。他会默默的去为你做很多事情。他可能在金钱上面不会特别的大方慷慨，请朋友吃饭。那么朋友们在一起吃饭呢，就是 AA 制。但是他对自己爱的人是比较大方慷慨的，这一点就是很金牛座了。好，他相信感情呢，就是那种慢慢积累的，日久见人心，日久生情，而不是那种一见钟情，就是一次见面呢我就心动就爱上对方的。他不是这种人。这个人其实他是属于好老公、好老婆那样的一个角色，但是让他当情人的话呢，他可能就会无趣，可能就没有那么的讨好了。所以这个人呢，他属于那种爱得很深，但是又却很慢热的人。他属于那种意志力非常强的人，有时候呢也是很固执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看，那他到底出现了吗？你们相遇了吗？塔罗牌告诉你们，当下呢还没有相遇哦，还可能需要一段时间。最晚的话呢是在9个月之内才相遇，最快的话呢就是在4天之内，或者是4个星期之内。大家当下呢都还没有准备好去建立美好的情感，彼此呢都还对于爱情可能有一点防备心，可能还没有完全愿意去奉献，或者在生活里面呢还没有达到很好的有时间精力去谈情说爱的状态。可能你们其中一个人呢刚从情感的这种疗愈低潮里面走出来，当下呢还对于爱情没有那么多的渴望，反而把很多的时间放在自己事业上、专业上，或者是学业上，或者是生活的这种快乐建立上面，还不想去花太多的心思在另外一个人身上，所以当下还没有完全准备好开始新的情感关系。或者是其中一个人呢还在好好的自我休息，觉得当下单身呢也是蛮好的，还不想有其他的人来让自己脱离单身的状态。总之呢，当下2个人都没有准备很好的一种姿态去迎接爱情，所以还需要一定的时间。只不过愿意去展现自我，宇宙告诉你别急，继续的爱自己，也继续的爱生活。这个人呢，他会在对的时间跟你相遇的，他已经慢慢的在向你靠近了。当下呢，你可能需要去做更多的疗愈，更多的一些整合，或者是更多的自我幸福感。当你阳光灿烂的时刻，你就可以接住真爱的他。好，具体那你们是在什么地方相遇的呢？让月老给你一些讯息，你就知道去什么地方最好了。近期，首先我们出现了宝剑6这张牌卡，有可能是在网络上面一些社交媒体之中。
因为我们这边呢，从距离以及从这个照片里面呢，就感现得到，可能最初呢，有的宝宝是通过照片而喜欢上对方的，大家都不利于展现自己最美的一面。对于有的宝宝来说呢，可能是在自己夜深人静的时候遇到对方，可能夜深人静上面上网啊，或者是无聊刷一些社交媒体的时候遇到对方的。在最初的时候呢，还是有一些不安感哦，是有一些担心，会觉得这个人靠谱吗？这个人可以跟他建立很稳定的情感吗？甚至在你们思想交流的最初呢，你都会带着一点怀疑的态度，会不是非常的安心啦。也有人呢，可能不愿意去接收网络社交上面的认识，所以存在着一定的怀疑感。最初相遇的时候呢，是有蛮多不确定、很茫然、看不到未来这样的一个心境所在的，但没有关系哦。宇宙月老给你安排好了，那么我们就去接住，我们就去感受。所有的人生里面都是一个过程，所以在这个人生旅程里面，我们要去不同的一些感受，才会让这个人生更加的丰盛。如果一切的事情都是一帆风顺，那会非常的无趣跟无聊的。希望呢，你也充满着冒险精神吧。这一份爱情呢，会给你带来很多深刻的感知的，也会让你对爱呢有更多的一些觉知，有更多的一些觉醒，也会让你呢开始更加脚踏实地的去寻找到自己想要的丰盛的美好爱的力量哦。所以感谢月老的安排。好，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哦，祝福你在地球玩得愉快，我们下一期再见喽，拜拜。亲爱的，有人正在向你靠近。那么这个人是谁呢？首先来看一下，在他的眼中你是怎样的一个形象。他眼中呢，他会觉得你是一个很时尚、很特立独行、很愿意展现自己性感魅力的人，感觉你有一定的艺术审美力，你会是有很高的美感的，有比较强的穿衣风格，也有一定的反叛精神，不会去管别人对你的一些界限定义是什么，不会在意别人的眼神，你想说什么，你想做什么，你想穿什么，都是你自己的一些自由。他很喜欢你身上的这种可能无拘无束，然后非常潇洒自在的气质。另外呢，他可能不会觉得你是属于天生丽质很漂亮的人，但是你很懂得去让自己非常的有魅力，很有吸引力，感觉你是那种不费力的性感，感觉你是那种冷酷中又带的很慵懒的那种气场。他喜欢你自带光芒的这种能量跟气质，他会觉得你应该是一个敢爱敢恨、很有态度的人，不太轻易的被别人讨好，很懂得自己要什么，很懂得爱情技巧，有一定的人情世故。在他眼中，你是那种如果爱上你就会很难忘的人，甚至觉得你非常的迷人，你又有一点神秘，不太容易被读懂。如果你是女生的话呢，你会尝试美甲呀，你会尝试深色的口红啊，你会尝试烫发啊，你会尝试穿低胸装啊，你会把自己打扮得非常的另类，但是呢，又很有态度，又很有自己的这种灵魂气场。所以他觉得你对他是蛮有强的这种诱惑力的。如果你是男生的话呢，他会觉得你很有这种男人的成熟俊朗的魅力，你的五官是很精致的，然后眼神很懂得说话，有一种复古但不老派的风格。也许你像是那种80年代摇滚明星的那种自由散漫的风格。他会觉得你是很有情感厚度的，你不属于那种阳光的男孩哦，但是你有自己的霸气，你有很强的控制力，
你有很强的征服能力，很强的力量感。也许你是一个不合群、不按常理出牌的人，也许你很懂音乐，很懂艺术，也许你活在自己世界，也许你很懂生活，也许你是那种用情很深的人。他会有比较强的这种激情，对你的一些幻想，他会越看你越着迷，所以你在他眼中并不是一个好像当下很跟随时尚潮流的人，但是呢，你是那种很大胆，然后灵气十足，是一个有自己时尚标准的人，很喜欢你哦，看来。那么你在看他的时候，他是什么样子呢？在他眼中 ，OK， 首先你会觉得他是一个可能家教很好，然后被父母保护得很好，养得很好的人，可能他的家庭条件是比较好的，从小呢是不愁吃穿的，所以他没有太多那种叛逆的心境，更多的是被照顾得好，对父母孝顺，百依百顺的性格。内心呢是很柔软，是很温柔，是很光明，是很少女，很年轻的，喜欢蓝色啊、粉色啊、黄色啊、紫色啊这些鲜明的颜色，所以它的正能量是蛮多的，没有太多的负能量。任何事情呢都想的是比较天真，想的是比较美好的，是一个可能有一点任性，有一点优雅，然后不太世俗的人。对于时尚啊，对于美食啊，对于这种生活啊，都有比较高的这种标准跟品味，享受精致的生活。你会觉得他可爱，很有亲切感，不是一个急功近利的人，有一点忧郁的气质，骨子里是很罗曼蒂克的、美丽的、迷人的、让人难忘的。如果他是男生的话呢，你会觉得这个人也是很修养，很有修养，然后像一个诗人，很有文化，魅力，头发浓密，鼻子高挺，五官长得好，然后也比较注重自己的站姿、坐姿，教养比较好。皮肤很好，皮肤很细腻，有时候呢是有一些羞涩，没有经历过太多的感情故事，人生不会很复杂，还是很单纯，值得信赖的一个人，他会让你感觉得到一种安心，一种舒适感。所以你们两个人的形象应该是有比较大的这种差距的。但正是因为大家有很多的不同，所以深刻的吸引着对方。你呢，是他可能成为不了的角色，但他向往的，所以对他来说充满着诱惑力。而他身上的那种可能天真单纯，是你曾经所拥有的，所以你喜欢这样的一个简单，你留恋那样的一种状态。那么具体看一下你们之间是怎样的缘分哦。首先，月老告诉你，是的，他的年纪呢可能会比你小，也有可能你们几乎是同龄，但是呢，他的心态是特别年轻心态的，他是一个很有少年感的人，内心呢是很热血、很冒险，然后很向往自由、不愿被束缚的人。可能他是你生活中出现的那种
阳光男孩、阳光女孩子那种形象，给你一种重新感受到青春啊、生命力的悸动。你会觉得他把你也带到更加这种青春洋溢的状态之下了，因为你们之间呢会有很多快乐的时光，你们在一起是非常轻松自在、好玩有趣的。可能你们会一起去参加活动啊，一起去看展览啊，一起去运动啊，一起去旅行啊，或者是一起去吃好吃的，做好玩的一些事情，它会给你带来一种很快乐、很强的陪伴感。可能是那种我喜欢和你在一起玩乐，我们在一起就是很舒服，但不一定非要爱你，非要建立长久稳固关系的那种微妙的亲密感。我们这边呢还出现了工作跟金钱这张牌卡，有可能你们的缘分呢就是在工作事业之中认识的，也可能是因为你们的事业关系而加强了互相的互动。当然，如果你在读书的话呢，很可能就是同学或者是同校的朋友，或者是你在参加培训班的时候呢去认识到的对方。那么总之呢，是因为这样的一个事业或者是学业作为媒介，让你们有更多的互动，让你们有更多在一起的这种玩乐的情况。而且要么在一起呢，大家就是会有金钱上面互相的影响价值观上面互相的一些影响。可能因为其中一个人的经济状况啊，或者职业选择啊，或者是社会地位啊，影响了这段关系的发展。有可能你会给他带来更多的财富，也可能他会给你带来更多的一些财富，也有可能你们在一起呢会花很多的钱去玩乐，这都是有可能的哟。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无论如何，花一点钱，开开心心的玩乐也没有关系，只要自己不计较，只要自己呢付得起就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他到底是怎样的一个性格特质。如果用狗狗来形容它的话呢，它很可能就像是那种中国的冠毛犬一样。冠毛犬呢，它是以前清朝时候的宫廷宠物犬，它很安静，不会乱叫，而且它也不会攻击人，对人呢是非常温顺的，很容易跟主人之间建立很牢固的感情。冠毛犬它是喜欢跟别人互动的，所以它经常主动来撒娇啊，或者是要求抱抱啊，要求摸摸啊。它善于去表达自己的情感，会用各种可爱的动作来讨主人欢心，而且它很聪明，它很快就会学会这些技能，会学会一些指令。只要耐心去训练它的话呢，它就会成为一个很乖巧听话的伙伴。另外，他是比较友好，他是比较外向的，但是对于陌生的人、陌生的环境呢，还是很警惕的。所以看到呢，这个人非常的讨喜，你是希望呢经常跟他在一起的。看到呢，你是蛮喜欢他的。这种喜欢呢，是一种没有太多竞争、计较的喜欢。你会在这份感情里面有蛮多的一些奉献哦。好，那他的星座呢，很有可能是处女座、摩羯座、天蝎座，也可能他的太阳、月亮、上升星座是在处女座、摩羯座、天蝎座。首先，我们这边出现了宝剑王牌这张牌卡，可以看到呢，他的头脑是很清晰的，有比较强的逻辑性。喜欢学习，喜欢接触不同的人事物，对很多事情呢都保持着好奇心，都保持着这种探究之心，
不是一个情绪派，而是一个认清现实、主动出击的人。在说话上面呢，也比较直白，不喜欢拐弯抹角，不喜欢太多隐藏自己的一些心情，喜欢就会说出来，不喜欢呢可能也会说出来。这个人是蛮有能力的，而且他喜欢别人尊重他、敬佩他、重视他，他希望自己被看见，希望自己被肯定。虽然嘴巴上他不说，但是他心里非常在意别人是如何评价他的。做事情呢，他有一定的目的性、目标感，不会浪费太多的时间精力在无意义的人事物上面。可能对于他喜欢的人，他就愿意去信任，愿意去给到足够的关怀体贴。但是在陌生人啊，或者是不熟悉的人，或者是不信任面前呢，他会就很冷酷，或者是有一点刻薄。这是一个内心不会轻易相信别人的人，他也不会轻易的去打开自己的心房，建立忠诚的关系，是在人际关系上面非常谨慎的。对于他来说，即使是自己最爱的人，他可能都不会100%的交出自己的真心，他会有一点点保留，他会先爱自己，再去爱别人。那身边所有的朋友呢，他可能也不会成为一张白纸展现在别人的面前，他是懂得自我保护的。他渴望浪漫、理想的爱情，但现实生活中呢，他又很怕被伤害。这是一个骨子里很罗曼蒂克的人，但是在年轻的时候，可能他会经历一些失望的、被伤害的情感状态，对感情他是很挑剔的。到了一定的年纪之后呢，他可能会出现对爱情不主动、逃避、谨慎又压抑这样一种状态哦。他其实很害怕失去爱情，非常渴望有爱情，但是呢，在爱情之中，他又有很强的不安全感，他渴望被别人理解，但是又常常躲在角落里面不说话。这是一个在感性与理性之间比较挣扎的人。有时候他也会迷失自我，他不喜欢随波逐流，有时候呢，他会自我怀疑，他的内心呢还是比较敏感复杂的。他要的是那种可以读懂他、不勉强他，但是又很真诚、靠近他、保护他的关系。爱情呢，是他今生的比较大的一个课题，也是他最怕失去、最怕拥有又最怕失去的一个课题。他想要的是心灵上面、精神上面的共鸣，得到一个很好的知音。一方面，他渴望这种很浪漫的爱情；一方面呢，他又会害怕那种肤浅的浪漫。所以，这个人他确实是纯真的，他没有太多可能现实生活中的一些经历，所以他对于爱情充满着幻想。但是在人生之中呢，他一定会经历一些幻想破灭的状态，所以会让他出现对爱有很强的欲望，但是呢，又害怕被受到伤害、受到背叛这样的一种情况。所以这个人呢，其实是很让人心疼、很让人喜欢、很让人想保护的人。
看起来呢，他比较强势、成熟，好像感情上面懂得克制自己。实际上呢，他可能也是因为太理性，会错过一些缘分。实际上，他属于那种外冷内热的类型，也许他可能是那种想很多、怕做错、想要追求完美主义的类型。在感情里面呢，他其实对要求还是比较高的，但是一旦认定还是很专一的。只不过在这个专一的过程里面呢，他也有害怕被欺负、被欺骗、被伤害的这种心境，所以有时候他会出现一些不信任，需要你给到他更多的一些甜言蜜语啊，给到他更多的一些引导，给到他更多的一些信心。有时候呢，他可能也会在你面前出现一些自卑，或者是用冷静去包装自己，给自己一些保护色的状态。其实在感情里面他是非常深情的，他是渴望有灵魂上面的连接，但是又怕受伤这样的一种心态。所以你们两个人在爱情里面呢，会有很多的激情，会有很多有趣的过程经历，很值得期待哦。那到底你们相遇了吗？你们两个人应该已经相遇了，只不过你们之间还不是很顺畅的在进行连接，你们彼此的这种磁场还没有完全的连上线。有可能其中一个人呢是火能量，这个火能量呢代表着想要一起去冒险，一起去玩乐，想要主动的去靠近啊，想要做真实的表达，想要去经常约会互动啊，想快速的让这份情感升温。但是另外一个人呢，好像就像水能量一样的，会更加的内敛，会更加的慢，会更加的一些被动，可能心里面呢是有好感的，但需要更多的时间去观察呀，去感受啊，去审判啊。所以两个人当下呢，还在不同的一个心情或者是心境之中，两个人还没有更顺理成章的去发展情感关系，还出现这种好像火能量、水能量元素不协调的情况。一个人想快速的推进，一个人呢想慢慢的沉淀，并不代表你们不适合，只是你们还没有用那种合适或者是彼此舒服的一个节奏方式来让你们有更多思想啊，或者是状态上面的沟通。你们两个人对彼此的这种需求还是有一点差异的。当这个火能量愿意慢下来，学会等待；当这个水能量呢，也愿意快一点，愿意靠近的时候，你们就会真正的连上线了。所以你们的情感呢，是属于目前在互相吸引之中，但还没有得到心灵上面的共鸣，但还没有得到那种双方愿意更加坦诚的去交流，大家还在等待一个同步。好，那么想让你们之间同步的话呢，就可能还需要更多的时间、更多的空间吧，还需要更多在一起的互动。也许需要一起更多的去喝咖啡聊一聊，一起去散步，一起去玩乐，还需要更多的去看见彼此。目前呢，大家还没有很好的互相理解，还没有真正的去进行思想上面的沟通。可能只是在最前期的那种只是认识了的情况。不过慢慢来没有关系，你们总是会找到合适的相处对应方式的。很可能在10天之内，或者是10个礼拜之内，
你们就会达到相同的频率，连接成功了。那么你们到底在哪里相遇的呢？宇宙给到你们的讯息，这个时候你就会知道在哪里去遇见他了，好吗？有可能就是在工作的地方，或者是跟自己事业相关的一些场合，办公室啦、会议室啦，或者是这种公司活动啊、创业的活动啊，或者是在这种商业的会议、财经关于金钱物质的讲座，或者是实习的场合，也可能是关于自己专业技能的培训班，或者是学校学习的空间。应该是在和金钱、事业、项目或者是学习有关的环境之中相遇的。这个地方呢，不是那种好像轻松好玩的氛围哦，更多的是一种努力上进的地方。另外呢，也感受得到比较安静的能量，也可能是在图书馆、咖啡厅、展览馆、艺术活动、研讨会，或者是在一些讲座，一个可以让大家思考、思想成长、积累经验的地方。当然也有可能是在金钱交易的场合。总的来讲呢，你们之间的情感关系还是慢慢去发展的。相遇的时候呢，就彼此留下了很好的一个印象，特别是你给他了比较强的诱惑能力。你们两个人的关系应该是有很多的这种浪漫色彩，很多的激情，很多的趣味的，所以两个人会感受得到很丰盛的情感关系。所以，亲爱的，即将有一个年轻的灵魂来到你的身边，给你带来这种青春激动感哦，敬请期待吧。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祝福你在地球玩得愉快，我们下期再见，拜拜。